你为什么不接我电话？新 case 明天12点。Luke， 我跟你说，你没有别的选择了。好好做你该做的事，不要再失败了。什么服务吗？我要做惭愧。哦，好哦，这边请坐一下。怎么会想要来做指甲呢？是和朋友打赌输了吗？嗯。等一下哦。这个颜色可以吗？很可怕吧？这个是自由的代价。有些自由不是几条伤疤就可以换来的。或许你该做的是杀了那些困住你的人吧。这是他留下的。同一把刀杀了他。被我骗到了吧？吓你的啦。另外一只手给我。